《满江红》，朝代，宋代，作者岳飞。怒发冲冠，凭栏处，潇潇雨歇。抬望眼，仰天长啸，壮怀激烈。三十功名尘与土，八千里路云和月。莫等闲，白了少年头，空悲切。靖康耻，犹未雪。臣子恨，何时灭？驾长车，踏破贺兰山缺。壮志饥餐胡虏肉，笑谈渴饮匈奴血。待从头收拾旧山河，朝天阙。羽翼，我愤怒的头发竖了起来，帽子被顶飞了。独自登高，凭栏远眺，骤急的风雨刚刚停歇。抬头远望天空，禁不住仰天长啸。一片报国之心充满心怀。三十多年来，虽已建立一些功名，但如同尘土，微不足道。南北转战八千里，经过多少风云人生，好男儿要抓紧时间为国建功立业，不要空空将青春消磨，等年老时徒自悲切。靖康之变的耻辱，至今仍然没有被学习。作为国家臣子的愤恨，何时才能泯灭？我要驾着战车向贺兰山进攻，连贺兰山也要踏为平地。我满怀壮志，打仗饿了就吃敌人的肉，谈笑渴了就喝敌人的鲜血。待我重新收复旧日山河，再带着捷报向国家报告胜利的消息。